备战台北市大运，中华射箭代表队将在7月出征亚洲杯射箭赛第三战。在这之前，中华健儿才世界杯美国盐湖城站反曲弓项目写下一金三银一铜好成绩，其中由谭雅婷、雷千莹、彭佳茂组成的女团项目，在决赛碰头奥运金牌基普贝领衔的南韩队，以5-3胜出勇夺金牌，也让谭雅婷提振了不小信心。因为他的场地非常的空旷，然后就是完全没有什么任何的障碍物，所以其实风很大。对，但是我觉得因为有风的状况下，让我觉得就是可以更能够去挑战自己。对，所以我觉得最大的突破就是肯定自己在因为有环境因素下的这种状况，对，把自己做得很好。从5月底至今，中华射箭代表队接连出征上海、土耳其、美国3地，返回台湾没多久，还要参加亚洲杯射箭赛。面对如此密集的赛事，选手们的体力能否维持到世大运？总教练倪大志一点都不担心。以这个前三战这么密集的状态来讲，选手他们相对的在比赛的这种氛围跟节奏是一直延续的，一直延续的。当然，他们从上海站、土耳其站到美国站，我们可以看到是一直在往上走的。所以在这个整个这个比赛的这种刺激状态之下，那么选手他们在这一种有点亢奋又可以在维持这一种高档的状态下，其实也是我们教练团希望能够看到的，也能够延续调整到世大运，在那个时候是在临场上，其实就是一个精神跟气势的这种凝聚的团体战。所以我觉得这样的方式目前看来也都还不错。对，中华射箭代表队以战代训，也希望选手们能不断累积经验，并在世大运舞台展现这段时间的付出和努力。YTV新闻采访报道。